大家好，欢迎各位来自全国各地的新闻媒体的朋友们，欢迎来到我们湖南长沙世界之窗的国际街。在这里呢，马上要开始我们今天的精英明星面对面。那么长沙这两天呢，天气气温有点下降，希望各位呢在忙碌工作的同时也能够保重身体，千万不要生病了。是这样的，今天呢我们的明星面对面邀请到的这位嘉宾，相信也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曾经在很多的热门电视剧里面都扮演过一些神仙姐姐一样角色的这一位，让我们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有请刘亦菲，有请。到这边，其实在我们的印象当中啊，每次看到刘亦菲出现的时候啊，就感觉是属于那种慢镜头就一定会来的感觉，但是今天走过来没有这种感觉，因为不管是看你演的这个剧里面，每次都是出现那个画面都是美轮美奂的。对，首先跟我们这个所有的来自全国各地的新闻媒体的朋友打个招呼好吗？媒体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这一次能够作为精英女神来到精英节，也是一次非常特别的体验。是，对，然后也感谢大家的到场。 好，请坐。这个今天采访刘亦菲之前，我们的导演没有跟我讲她的个子有这么高，对，所以我的鞋子穿的相对来说平了一点点。好，那这样的，对于这个长沙的天气还适应吗？落地以后有没有感觉到特别凉？我觉得上午的时候还挺暖和的，那现在可能有一点凉，但比北京要暖和很多。那是这样好不好？那既然来到我们这个精英明星面对面呢，然后呢天气有一点凉，我们干脆开场的时候先来一个热身好不好？热身。精英节以前有一直有关注吗？有啊，当然有了，觉得是因为毕竟是电视剧的，原来是一年一度的盛会，那自己也很关注。有一些我自己非常喜欢的艺术家啊，还有年轻的演员，我觉得看到他们得奖，心里就会觉得很羡慕，也很开心。好，那是这样的，我们马上就开始今天的热身。热身的题目其实相当的简单，但是你一定要听清楚了。好，好吗？好，大家也可以一块来回答问题啊。回答对了的问题之后呢，有奖励的，好吧？就是可以往前一步。好，请问刘亦菲。获得第三届金鹰节观众最喜爱的男演员奖的是 A 选择题孙海英， B 孙楠。孙海英。这个太简单了，谁出的这样的题目？你为什么没有选孙楠呢？那是因为他知道是孙海英哈。接下来第二题，孙海英吕丽萍夫妻共同出演了一部军旅题材的电视剧，并且获得了第三届金鹰节观众最喜爱的男女演员奖，并且两个人还因为这部电视剧结下了姻缘，请问这部电视剧是？张纪中老师的《激情燃烧的岁月》。哎呀，这个好像太出名了。是啊，所以我都干脆没有问这个 AB 选了。好，还有第三题啊，下面哪位韩国艺人没有担任过金鹰节的表演嘉宾？ A 安七炫， B 大长今。什么问题啊，古代人怎么和现代人放一起呢？选什么？他一定要选吗？对，因为安七炫我好像昨天还看到他的重播嘛，那可能就是后者吧。对，题目很简单。对，所以这就是热身嘛。好，还有以下哪位韩国艺人担任过金鹰节的表演嘉宾？哪位艺人担任过？ A 宝儿， B 小长今。还有中长今。颁奖嘉宾是吗？还是表演嘉宾？宝儿吧。宝儿。恭喜答对。然后第四届明星演唱会，我们邀请了一位新加坡的女歌手，她的代表作是绿光和天黑黑，所以她的名字叫做孙燕姿。最后一道题目，请问本届金鹰节上面的金鹰女神，她是 A 刘亦菲， B 小龙女，大家告诉我她是谁。好冷的问题。对啊，天气已经够冷了。对，其实是热身，没有想到把场子会搞得更冷。
好了，那其实呢，说到这个今年的这个金鹰女神，其实往届的金鹰节啊，其实我们一直都没有找过一个明星艺人来担任金鹰女神这样一个角色。那今年找到你之后，当时第一时间听到这个消息之后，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我觉得很荣幸，对，因为其实金鹰女神是金鹰节非常重要的灵魂的一个象征，也可以说是一个形象大使的身份，我觉得是很神圣的。那他作为第一次作为一个让演员来出演，就我能够胜任，而且是以我现在这样一个年龄，所以我觉得很开心，也很感谢大会对我的喜爱和支持。我们也知道你是今天刚好落地到长沙，嗯，到长沙以后有没有去过这个彩排现场，开幕式的彩排现场？刚刚彩排，我应该是彩排两次。对，第一次走台，然后刚才是待机彩排的。嗯，彩排的感觉怎么样？有一些舞蹈动作吗？就是，金鹰女神吗？嗯，金鹰女神其实就是很，就是因为她女神神圣的，所以应该是有一点很高贵、很静的在台上，但是很有分量呀。我们就因为在这个，因为她是第一个开场的节目，所以金鹰女神要出现。所以我们大家呢也都有很多的期待，就是说今年的金鹰女神呢，我们会用一种什么样的方式来出现，能稍微的给大家稍微的透露一点点吗？什么方式啊？其实没有什么太有悬念的。对，就是会有那个什么、没有没有，不会有。对，因为不是武侠片嘛。其实就是比较唯美的、比较大气的一种出场方式。现在还不方便透露很多，因为我知道这个导演组为什么没有让这个刘亦菲吊威亚出现，因为我知道她今年的这个行头非常的足，而且呢全部都是用这个奥地利水运过来的一些全身都挂满了钻石，到时候在空中一吊的话，万一钻石吊几颗的话，现场的观众那不就疯掉了。对，那个服装你已经看过了？对，下飞机之后在房间有试过。怎么样？很漂亮。对，很耀眼，很耀眼。对，以前有穿过这么闪的衣服没有？而且觉得其实做女神也是小时候儿时的一个心愿吧，因为那时候很喜欢看圣斗士、就很喜欢里面雅典娜那个感觉。那其实不是一样了，但是我觉得有机会扮演女神，然后有很神圣的感觉、然后穿着那么漂亮的衣服，觉得很开心。那虽然呢这个刘亦菲今年是要担任这个金鹰女神，但是我知道在开幕式这个后面呢，其实呢她还会自己专门带来自己的一个节目，那这个呢也是前段时间刚好推出了一张新专辑。所以在我们这个金鹰节的开幕式上面将会带来一段自己的歌曲，好像这个歌曲呢跟这个女神的感觉就会完全不一样。女神是很高贵的这种，但是呢她带来这个歌曲呢却是劲歌热舞型的。对，应该是因为我非常喜欢跳舞。对，然后自己的这张专辑里面有很多的风格，有静的，有动的，有点轻摇滚的，然后有可能大家比较觉得很新鲜的陌生的舞曲。对，那所以这一次来就带来大家的是《星际》这一首歌。就是其实我觉得能够跟之前扮演的女神形象有一个很大的性格的不同，所以我觉得这种展现很有意思。对，而且到时候服装都会完全换掉，就是另外一个刘亦菲出现在大家的面前。对，这个 MV 好像我们还没有看到。对，而且听说当中这个舞蹈呢，刘亦菲是展示的相当的厉害，而且我们知道这个刘亦菲推出了她这张专辑以后呢，销量也是非常的不错，也希望这个销量能够节节攀升，好不好？谢谢。好，那既然这个刘亦菲来了，是我们这个今年是第六届的金鹰电视艺术节了，那是这样的，我们的导演组呢也特别安排了六道提问在后面，当然这个提问呢不会像刚刚开始那样如此的简单了，好吧，做好准备。行。我们都知道啊，这个刘亦菲呢曾经扮演过很多的角色，比如说这个《金粉世家》里面的白小姐，然后呢还有这个《天龙八部》里面的王语嫣，然后还有这个《神雕侠侣》里面的这个小龙女，演过这么多的角色，而且我包括我之前好像也看过你演过那个电影啊，就五月之恋。对，
没错，就是跟那个五月天一起演那个戏，是吧？你觉得这些角色当中哪个角色跟自己啊本人的性格其实来讲的话是最贴切的？嗯，所有的角色吗？其实我觉得都是有相像的地方，都有不相像的地方。就好比说，小龙女的那一种，执着的性格，然后有点外冷内热的感觉，至情至性，对，可能会跟我很像。而且我觉得就是他那种很简单的生活经历造成他对很多事情的一种怎么讲，有他自己独到的看法，对，这点还是跟我比较相像。然后好比说赵灵儿，她的年龄一开始就是一个15、16岁的一个小女孩，然后经过很多的经历之后变得有一个转变，所以觉得这个在一开始的把握上也是很可爱的。就是每个角色都会有跟自己的不同的闪光的地方，就是磨合的很好的地方，但是要通过自己努力把跟角色好比说经历方面的不同去靠近。OK， 那是这样的，那其实说了之前刚刚这些角色里面呢也都有这个相同之处。那刚才这样，其实对于很多的演员来讲呢，如果能够去扮演一些跟自己的性格、跟自己的外形、跟自己的气质完全不搭嘎一些的角色，但是又能把它演绎得很好，其实是一件很有成就感的事情。对，那是这样的，我们现在6道问题呢，有3道是主要的问题，另外有3道是狂想问题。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联想一下这道题目，如果在以下的3个角色当中硬要你去扮演一个角色的话，你会选择哪一项？为什么？请听清楚了。接下来这三个角色跟他之前扮演过的任何一个角色都会完全不一样。第一个角色是《西游记》里面的白骨精。第二个角色是《红楼》。